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仔开始，咱们来看以色列的第一个国王扫罗。咱们透过伊生命历程中间的软弱，来学习一寡生命的功课。伫要领受上帝话进前，咱同心来祈祷。亲爱的天父上帝，你是阮的主，是阮生命的导师。你的话是阮脚前的灯，是阮路上的光。愿恳求你。当阮咧听你的话的时阵，光照阮，引带阮的脚步，指示阮着行的路，而且互阮有敏感，会当发觉阮生活中间的缺失，互阮会当无偏离你永远我的道路。愿恳求主，你帮助阮，安尼祈祷，奉耶稣基督圣主的名，阿门。伫信道中间有两种极端，这两种极端拢毋是真好。第一种是有一寡兄弟姊妹伫平顺的时阵欢喜学罗上帝，伫领受属世祝福的时阵大声唱哈利路亚。但是当因拄着困苦艰难的时阵，就开始埋怨上帝，甚至到最后伊的心就离开上帝。顺境的时阵，感觉上帝真疼家己，但是伫逆境的时阵，就袂当坚持信仰，这是第一种失败信徒。第二种拄好倒病，伫无啥物成就的时阵，甚至伫伊的失智、患病，也是软弱的时阵，伊会当警醒家己，专心倚靠上帝，靠赖上帝，弃掉上帝。但是当成功来临的时阵，当伊一帆风顺的时阵，伊却满心想要创造更较侪财富，追求更较侪成功，反倒当袂去上帝，甚至离开上帝。这两种极端拢毋是真好信徒，拢是失败信仰。咱今日要看的圣经人物扫罗王，就是后壁这个信徒的代表。伫伊还未做王之前，伊单纯有信心，谦卑有度量，但是当伊成做国王了，权力富贵为伊带来负面的影响，所以接下来咱3礼拜，咱要对扫罗身躯顶面的软弱来学习一寡信仰的功课。咱如果平心来看，扫罗是一个真有温顺的人，也是一个充满勇气的领导者。如果将伊甲大卫来比较起来，伊先天顶面有真侪优点，但是伊有一点输大卫较侪，就是伊伫信仰顶面的追求，伫信仰顶面的坚持，伊就输大卫真侪。咱看见着伊的人生到最后是失败。咱要对伊的失败中间，对伊的软弱中间来学习，咱会当调整的代志。今日牧师要甲大家分享的题目是叫做“权力互人腐化”。权力互人腐化，这句话是英国出名的历史学家叫做 Acton 伊伫1887年，伊所写的一本册叫做《自由甲权力》。这本册中间有一句流传万世的名言，叫做“权力互人腐化，绝对的权力互人绝对的腐化”。伊讲伊咧研究历史的过程中间，伊感觉权力会互人改变，而且是差不多拢是负面的改变。权力会互人堕落。伊讲伊伫历史上看到伟大的人物，差不多拢是歹人。一个人得到权力了，往往伫伊的性格顶面会带来改变。这种改变是负面的，会互咱的生命败坏。人伫得到权力了后，伫使用权力的中间，通常会做出违背良心、欺压弱势的这代志。所以，一个人若心态无正确，手有权力的时阵，是一件非常危险的代志。咱看见咱所徛起的这个世界，最近所发生的战争，就是有人错误使用权力，因为错误使用权力，
互真侪无辜的人受害。所以咱今仔要来看扫罗这个人，伊伫遐未做王之前，是一般的平民的时阵，迄个时阵的扫罗，到后来伊做王了，有真大的改变。咱要对三个方向来看。首先，第一项牧师要甲大家分享的就是讲，扫罗原本是一个体贴的人，但是伊做王了吼，开始变做真自私的人。咱伫圣经中间，扫罗一出现是安尼记载，伊讲有一个便雅悯支族的人，名叫做基书。基书有钱有地位，伊有一个囝，名叫扫罗，是一个英俊的少年人。扫罗比任何以色列人较关出一条头，也搁较英俊。所以咱看伊出场就是安尼，这是主角人物嘛，吼。最近人拢流传讲叫做高富帅对无？吼，人缘投突然个好嘢，吼我想伊若受真好的教育啦，吼，所以伊头起出场吼，都是一个完美的少年人。圣经记载讲，伊老爸有几只驴仔放弃，所以老爸就叫扫罗去找驴仔。扫罗就带伊老婆去找，真久拢找无。当因到一个所在叫做疏忽的所在，扫罗就对伊老婆讲：吼，咱回去吧，从今我老爸吼，无搁再为驴仔烦恼，反倒当为咱烦恼吼。所以咱对这细节中间，咱发觉讲，其实扫罗是真友好，够迄个体贴的心，惊伊老爸会烦恼。结果扫罗因为找无驴仔吼，就准备要回去。但是伊老婆讲：无一定，咱当问住伫遮的先知吼，来问看卖，看伊敢毋通帮助咱去找驴仔。这时阵扫罗安怎讲？伊讲：但是咱要去见这先知吼，咱即马已经拢无啥物食物无啥物物件，也无啥物礼物吼，通送互这先知，咱去问敢好意思吼。对安尼，咱看起来吼，咱知影讲扫罗其实伊毋是干那真大心、真晓体贴别人，伊干那真有礼貌所以伊应该受的教育那是袂歹。所以一开始出场的时阵，伊就是即款的人。一直到第10章17节吼，其实伊还阁保持安尼种单纯的心。迄阵已经受设立做王的时阵，当伊要做王的时阵吼，有一群人吼反对伊。这个人也要做王吼，无要服伊吼。但是伊无扣分啦，甚至伫伊掌权吼，伊镇压第一场战争了，伊有迄个能力，伊有迄个机会来处罚这个人，伊嘛无怨恨伊伊赦免这个人，宽赦这个人。这是伊当做王的时阵。所以通过安尼吼，咱知影，伫少年时阵，扫罗是一个会当徛踮伫别人的立场，会当体贴别人，甚至是一个相当有度量、有礼貌的人。但是后来做王了，变一个人，伊变做一个真自私、真贪婪的人。咱看见的圣经记载，后来伊做王了，大卫出现了。大卫代表以色列军队去镇压什么人？镇压歌利亚嘛。所以军队胜利了吼，当来城里的时阵吼，以色列各城镇的这俘虏拢出来迎接扫罗王吼，因就真欢喜唱歌咧学了因这军队胜利嘛吼。结果因唱的歌是安怎？讲扫罗太死千千，大卫太死万万。哇！这声听你的目刺目，这嘛是咧俄罗斯了但是安怎？讲我因竟然互大卫万万，我尔有千千尔，我们差伊10倍，所以只差无互伊做王尔。对迄刚开始，伊就开始怨妒大卫因为安怎？伊已经去担着迄个权力的滋味啦，恐惊伊的王位会去人取代。甚至到落尾，大卫诚做伊的囝婿，伊也是想要来害伊，要来杀伊。这就是惊吓失去权力、自私的反应。所以对一个体贴的人，变做一个自私的人。
这是权力对伊的影响。第二个影响，咱看见着扫罗少年时阵的扫罗，伊有一个真大优点，就是伊真谦卑。当撒母耳要叫扫罗出来领导以色列人的时阵，要设立为做王的时阵，咱看扫罗安怎回答？伊讲：“哎哟，我是属便雅悯支族，是以色列中间上界微细，啊，我厝内底佫是这个支族上界微细一家。啊，你为什么对我讲这番话？我无可能出来领导啦。”表示其实伊是真谦卑的啊，甚至到伊被设立做王的时阵，咱看见圣经讲啦，伊走去迷起来，改成真歹势做众人的领袖。讲你选别人好，毋通选我啊！所以这时阵吼，扫罗也是真谦卑，有可能是也会担着权力的滋味啦。人一旦得到权力的滋味了吼，要谦卑就困难啦。咱看见咱拄则所读的经文15章吼，到15章的时阵，当扫罗打败亚玛力人，结果伊安那，伊到加密这个所在，圣经讲伊伫遐立一个纪念碑啦。好啊，本来圣经无写了真清楚，但是你来看现代中文，也本来是讲台语的圣经写了真清楚，伊为家己设一个纪念碑，表示安那。伊是为着家己啊，毋是为着要荣耀上帝，毋是要纪念上帝的恩典，是为着要偏袒家己、高举家己。啊，当一个人眼中只有家己无上帝的时阵，迄种骄傲就产生出来。所以骄傲是上界大的罪，就是安尼。权力有一种特别的吸引力，会互人安那骄傲起来。咱其实咱日常生活吼，咱会当发觉讲吼，检查若有人有一点点小小的权力吼，伊就去运用这权力吼，去歹款待人吼。我记得吼，木星甲木器细汉的时阵，做细汉的时阵吼，迄时阵阮有时伫教会服侍较无闲吼，啊两个拢读国小啊吼，啊伊两个差3岁。啊，有时阮若咧无用的时阵吼，我较无顺利无用，我就来讲，母亲你好好照顾弟弟，吼，啊弟弟若迄功课，咱帮伊斗注意一下，吼。因为我倒来到厝里吼，暗时倒来到厝里的时阵吼，我蔡母亲就走来找我讲，爸爸，这是埃及人。我讲，咱拢台湾人，啥物这是埃及人？伊讲吼，这埃及人，我当做一些人把我欺负啦。叫我做东做西，吼！我讲，爸爸叫你好啊，带我注意迄个功课尔，叫我做东做西，吼，一下个去摕物件，啥物货，吼！我讲安尼袂使啊，你叫蔡母亲来，蔡母亲两个人做伙来，我讲啊恁一个弟弟爱两个人爱互相相听，吼，袂当安尼。啊，你即摆你爱指导，吼，你有迄个能力，你会指导，你毋是来安尼切遣，吼，啊，因两个听就乖乖就出去佚佗，吼。要过无偌久，吼，蔡母亲佫找我讲，爸爸妈妈变做埃及人。我来讲，安尼我无法度，我毋是摩西。我对这两个囡仔中间，我就看出讲吼，人只要小小有一点仔权力啊，伊就想要去指示别人。为家己多利益，这是权力的迄款的迄个吸引力。啊，咱看见着扫罗就是原本就是一个真谦卑的人，结果呢，得到权力了，变作真骄傲，甚至连上帝嘛无听。所以就安那，第三项伊就对顺服变作背逆啊。咱看见初期的扫罗。第10章第9节，咱注意看第10章第9节中间有一句话讲：上帝赏赐扫罗一粒新的心，表示上帝完全调整伊啊。然后扫罗就安那受到上帝的灵所支配，一直到11章，拄着相款的情形。当基列亚比人被亚扪人威胁的时阵，咱看见着扫罗也被上帝的灵所支配。所以扫罗一开始的时阵吼，顺服上帝领导，所以四界去烧战拢战赢，
但是后来啊，后来伊真最王了，就咱今日所读的这15章，伊处理甲亚玛力人征战的时阵，撒母耳就特别甲扫罗警告讲：，恁处理征战，上帝甲恁讲哦，这是上帝指示，所有亚玛力人所有的物件，拢要来招别，袂当留互任何项物件。你毋免想要贪恋你小阵所得到的这物件，这会互你败坏。结果安那，扫罗敢有要听？扫罗无要听，扫罗将迄个镇赢了，将迄个上介好的牛羊拢留落来，然后走去加密设一个纪念碑，纪念家己，然后去结界的所在。然后上帝就透过撒母耳来讲，你为什么无照上帝的命令，竟然留落这物件？扫罗搁伫遐辩解讲，这是我的军队对亚玛力人遐抢来的，留落这好的牛羊是为着要安怎？要献祭予上主。伊搁特别讲你的上帝，伊毋是讲我的上帝，搁要献予你的上帝。其他我拢袂信啊，意思是讲。上帝的指示，我拢大多数我拢遵守啊！这点就是留落来，是要献予上帝。这个撒母耳来讲这句话这是撒母耳上悬上介重要的一句话。讲上主欢喜什么？顺服伊也是向伊献烧化一个祭物。顺服比祭物搁较好，听他命令赢过献就上介好的牛羊。背叛伊，甲惊邪术上款歹，骄傲甲拜偶像上款有罪，所以他扫罗警告讲：上帝已经要离开你了，无需要你做王。所以，亲爱兄弟姊妹，咱看一个人登基做王，然后这值得咱欣赏啊！一个人掌握权力，这是我尔好的一件代志。加上人生已经到悬的所在、高峰的所在。但是，却是扫罗腐败的时阵啊，伊人生开始堕落的时刻。所以，咱不得不来面对这个权力的问题。所以，咱等下今仔日的题目，权力会互人腐化。咱看去扫罗得到权力了，无为伊带来荣耀，反倒等互上帝离开伊，这是我尔啊悲惨。但是，权力敢真正会互人腐化吗？咱头前所讲的迄个 Acton， 迄个历史学家，伊提出讲，要处理权力互人腐化的问题，爱对两项方面下手。第一就是爱分权，将权力分配出去，莫将权力集中伫某一个人身上。第二就是爱制衡，就是爱有制衡的力量。因为人只要拥有一点小小的权力，伊就想要误用，所以要有制衡的力量来防止人误用权力，防止人腐化。但是咱实际上来想，我拄则讲过，一点权力，人就会腐化，就要乌白使用。你可能讲无使我无啥物权力，其实咱每一个人拢有权力啊。做爸母的对囝儿有权力，做老师的对学生有权力，做朋友的对互相嘛有影响力。咱要去找到迄个根源，其实咱来理解的是，权力只是一个互人产生腐化的催化剂尔。人拢是对内心开始腐化，所以当咱拥有小小权力的时阵，咱就无法度控制家己，咱就渐渐败坏。但是，敢真正安尼？伫圣经中，咱看起着耶稣拥有上介大的权力，但是伊无因为安尼来误用权力，反倒当是使用权力来祝福别人。而且历史上，咱嘛看到一寡军队耶稣基督的人，伊嘛是安尼，伊使用上帝给伊的能力、才调以及权力来成就别人的祝福。牧师甲大家分享一个人的故事，这是威廉·威伯福斯，伊是一个英国的一个国会议员，伊是出世伫一个真好的家庭，
因老爸是真好野的生意人，而且也做当地的市长做2届，所以伊一出世了，因老爸就有一个有一个期待，就是以后爱往政治界去发展。所以伫满了法定年龄21岁的时阵，伊就当选英国的国会议员。伫进入议会头前5冬，伊心中充满了野心，但是野心的目的是安那？伊要得到更较侪权力、更较侪财富、更较侪社会地位。但是伫伊26岁的时阵，伊较真正去反省信仰。而且将家己交代给耶稣基督做，给耶稣基督做伊生命的主宰。所以对26岁开始，伊就开始咧思考：我到底要安怎活我未来的生活？信主了，有一个真好的朋友叫做 John Newton， 就是做迄个《奇异恩典》迄个作者牛顿牧师，伊就去请教伊讲。我应该放弃我即马的工作，就是讲做国会议员，来做一个专职的传道者，还是应该继续从事政治的事工？伊头起若准即个牛顿牧师会来讲你著放弃你的政治事业，专心去为着上帝来活。反倒等牛顿鼓励伊安那，鼓励讲你要留踮伫即个位置。上帝会伫即个所在使用你，所以伊就开始，虽然伊的职务无改变，伊也是国会议员，议员掌握着财富甲权力，佫有真有社会地位，但是伊迄心态、内心改变了，伊所推动的事工也好，还是讲伊的生命改变也好，拢是调往上帝的意思去改变。伊伫迄段中间，伊写日记安尼写，伊讲：我谴责家己啊！我过去浪费了真宝贵的时间、机会甲才能。我过去拢若准这时间、这才能、我的权力以及上帝予我的这机会，拢若准是我家己的，我当随心随意来使用。但是，一直到26岁，我真正认捌主了，我才知影这一切拢是属于上帝。所以我应该照上帝的目的来使用伊予我的财富、才能、时间以及权力。所以，伊甲伊的7个朋友组成一个叫做克拉彭联盟。因虽然分属无同款的党派，但是因为信仰的缘故，因结合做伙，根据家己的专业。拄好代表8项无同款的领域，伫政治、法律、经济、教育、税务、外交、管理以及文化。所以，因伫国会内底推动逐项真重要，而且影响真大的法案，帮助英国甚至到全世界建立一个真水的政治根基。因常常斗阵聚会，恳求上帝带领。因祈祷中间找求上帝的心意，因伫因推动的法案中间上较困难的，经历时间上久的，影响上较深入的，就是一个叫做禁止奴隶贩卖法案。迄阵伫英国抑有真侪迄个奴隶，是无自由的奴隶，所以伫1790年将这法案提出，经过18冬的努力，伫1807年。这法案较通过，当通过了，因这同僚拢非常欢喜推动遐久，赶紧大家来庆祝一下因要找韦伯福斯，找无韦伯福斯，到尾伫这个议院的一个角落中间，看见着韦伯福斯伫遐跪咧，头咧咧，规个人流目屎，众人来恭喜讲咱已经通过啊！伊拢无啥物反应，只是流目屎，听伊伫遐咧祈祷讲：主耶稣，历史伫你的手中，阮不过是你的器具。我咧读伊的故事的时阵，我心中非常的感动。一个拥有权力的人，伊正确使用伊的权力，
会当带予人遐尼大的祝福。咱看伊所推动这个法案，毋仅他伫英国造成影响，后来到伫美国，林肯解放黑奴，嘛是因为伊的影响才开始的。所以，亲爱兄弟姊妹，权力原本就是上帝所赏赐的。咱看记着创世纪所记载，上帝予人有管理世界的权力。权力为什么会变质？是因为咱人的自私、骄傲、败坏。想要将家己意思关过上帝意思，权力甲责任应该要互相平衡。咱应该要用信用、用听、用谦卑、用自我约束、承担责任的态度来使用权力。简单来讲，如果一个人会当顺服上帝来使用伊家己的权力，权力不但袂腐化。反倒等会让真侪真侪人的祝福。今日咱至少手中拢有一寡权力，请咱好好来使用权力，真侪咱生命的祝福，也真侪别人的祝福。咱同心来祈祷。求恩的主，阮感谢你的恩典，你透过扫罗伊的软弱，互阮明白，权力确实是一件爱注意的代志，求主帮助阮有智慧，会当分辨主的心意是安怎。照主所赏赐阮的恩赐才能，以及权力来祝福别人，也互阮领受祝福。奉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